今日我葬了那只兔子，你不在的这些日子，它陪了我许久。山中无日月，人间那些事，如今竟已如雾里看花，水中望月。我发现也有些记不清你的模样了。素素，你何时回来？天边的云一望无际，俯瞰那双眺望的眼睛，时间还在远行，留下谁的脚印，不只是贪念的勇气。命中注定不能靠近。为什么要画兔子？爱你的事当作不喜欢吗？兔兔不可爱吗？你画什么都喜欢。多想能够潜入海底，温柔的气息是浮萍。我们要一直一直在一起，好不好？如果世间万物能跨越，能相爱，也能成全于海，忘了离岸多远多危险都看不见。如果海角天涯不分开，不能爱，眼泪就会厮守。霞山北去八十里，有十方雪境，居仙人，能生死人，肉白骨。不能靠近，爱你的事当作秘密，怕惊扰你，从此远离我憧憬。无情道，无药可医。无情道。求求你，一定还有什么办法的。是有一个办法。明玉，我不想他成为第二个人。点了你的道号，二十百年修为复制一句，打回原形，余生不过二三载，而他也不得再入尘世。你可想好了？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在某个春暖花开的地方了。有诗，有酒，还有文道。我想明白了，人生太短，不成大道难以相守。我先走了，等我回来。我捡到一只兔子，确实可爱，还有点像你。师父说，大道并非无情，是我愚笨了。那日的答案，我想清了。素素，我等你回来。